谁害你了？啊？什么人啊？怎么讲你了啊？干嘛呀？谁害你了？没人害我。谁害你了？各位评评理。我好心好意教他唱戏，我怎么把你害了？没有，我对你多好，我怎么就害你了？不是来的时候你的商务座谁给你掏的钱？随意飞机到头等舱谁给你掏的钱？主办方掏的。我回头给主办方报销。你怎么你招谁请的？你是不是神经病啊？你找我，看我对你这么好，我一片真心给了你，一片的真情付与流水呀！我还会怎么办你看？您叫卤煮，知道吗？不是，我还跟您陈述一下，谁让你害的？不是您害的，谁害的？诸葛亮害的我。诸葛亮害你找诸葛亮去？不是，你找诸葛亮去。你找诸葛亮去。你把诸葛亮叫来。你把诸葛亮叫来，我跟他说，你把诸葛亮给我叫来。叫不来了，我能把你送去。你是不是有毛病啊？你上满弦了吧？你上满弦干嘛打乱我？乱七八糟！诸葛亮，跟你说啊，咱看诸葛亮害你，不是剧情，你不是演过戏吗？演过戏没有啊？这人是剧情，剧中人啊，害